入耳，你要回来，回来。回来不入耳，味道。要不咱换一个那还劲的？你想哪换一个去？哪换一个好劲的？再换看。我一点要。一块钱一个呀？1块钱一个。啊？好，好。那样啊，那样往那肥。那样肥，我有点虚。那玩意儿，玩意儿。我有点腥啊。不是你那玩意儿啊？你吃来是哪？你这吃哪里吃？哪里是？你说。哎，是那样。那样。要四川那样。有吗？爱都这个炒海鲜在这儿哈，20份。